带伊做伙去晨泳啦，六外人啊啊，若开始迄落放暑假吼，囡仔足多吼，我就无爱去啊，因为囡仔多拢伫遐踢来踢去，你都拢袂心悸啦。做 SPA 嘿啊！做 SPA， 也是袂歹。啊，即马你若无按照时间去的，你去到五十点啊，五十点无去，靠五十点啊！啊，你若照时，八点到十点的，迄就变钱。哇，迄较无人就对啊，啊算离峰。靠，迄拢是阿妈给的。哦，离峰时段就对啊。哎呀，啊，迄我都无爱。电视是是迄个台北市政府的吼，靠啊，用迄就会使哦，用迄就会使啊，政府的就会使，哦，公家的就会使，对不对？啊，我是拢靠电视的，因为用袂完啊。你公车你也无啥咧坐啊？嘿，啊，拢年年啊，我嘛会使用啊。安尼哦，安尼好势得了。你若有熟识会使，无熟识唔会使。那伊也无啥差。对啊，啊老人家都无用，你干哪？啊，鼻嘛最开条的吼。嘿，较早拢嘛毋知用嘛无，拢无咧坐公车。无咧坐公车，电视拢用袂完啊，拢用袂完。啊，即摆都无改哩，即摆用去用较济啦。安尼用靠较济啦，啊无，哎，你坐公车拢靠几点？八块啊。靠八块，毋着八点。坐车伊过来转着四块啊！讲十月初三，你若去刷一下迄落六百六呢，你知无哈？啊，着啊，十月初三才有啦。对啊，啊，着也袂。对啊。啊，像前日啊，着讲吼，你坐四车哦，像咱这老人家，可能着三块啊，五块好袂？啊。坐去迄落。专门针对老岁仔、老岁仔票就对啊啦。啊，都无人通坐车去。哦，叫几块人，叫恁去坐就对了。哎呀。